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阿红拉拉蛇的频道，我是阿红。老实说，今天很想要散散心，但是有点漫无目标，也不知道要去哪里好。想说就骑着车随便绕绕，来到南投看看有什么好玩的。想到昨天晚上刚好在 YouTube 影片上面有看到人家介绍鹿谷银杏森林，感觉好像还蛮不错的。骑啊骑，绕啊绕就到这边来了，想说不然就上去看看好了。原本只是想说简单的绕一绕，不经意的意外的发现超惊艳的美景。说起来也有点怂，以前从来没有到过这个地方，所以也不知道它这么漂亮。当下发现惊艳的美景，整个人的热血精神都澎湃了。我把超惊艳的美景带回来给大家一同欣赏。虽然第一次来没有办法介绍得非常详细，但是相信大家的眼睛也会和阿红一样为之一亮。虽然今天只有短短的6-7小时可以游玩使用，但是阿红已做好下一次要再来的准备。就让我们随着影片沿途的观赏下去。阿红后来在网络上做了功课，沿途大概能够有7-8个免费景点是可以游玩观赏的。第一个就是我们现在影片看到的石马公园，第二个梦中竹林古战场，第三个长源郡生态步道，第四个德兴瀑布，第5个大仑山观景台，第6个银杏森林步道，第7个武秀农圃，这些都是免费的观赏景点。其实这一次出游主要是要观赏银杏树，它在10月至11月底左右，它的树叶会由绿转黄，非常的漂亮。大仑山上的海拔约1250至1500公尺上下，这个地方也是一个夏天避暑的好景点。大仑山上的展望视野又非常辽阔漂亮，因为海拔超过1000公尺，通常中午过后比较容易会有山峦云雾缭绕。也许幸运的话，看看能不能有云海，但我知道云海通常在早上或者是上午是比较会有机会的，就碰碰运气了。现在我们经过了这片茶园，就让阿红为之惊艳啊！真的是很漂亮。旁边我们看到黄色树叶的那个树就是银杏树。银杏树主要的功能就是帮茶园来做所谓的水土保持啊，真的是很漂亮。目前这里的气温宜人，真的是非常的舒服。然后因为这里的道路不大，所以我们骑着机车，老实说是非常的享受。有很多汽车不便到达的地方，
我们机车就都能够过去，而且可以不用走路，我们坐在机车上观赏风景。当时的心情真的是爽，只有一个爽字啊。以为刚刚经过的那一片茶园就已经是最漂亮的，接着我们再走到这一片，它的视野辽阔度更是让我觉得超惊艳。今天真的是太幸运了，这个没有到现场亲自看过，实在真的很难感受它这么漂亮。现在就开始期待，等一下我们还要再往更高的地方，相信它的视野辽阔度跟展望绝对又比现在这个地方又更好。目前这条路走到底就是五秀农圃，接着在不远处就是大轮山观景台，它会在我们目前的右手边，但是因为第一次来，不晓得要往哪里上去，这一次是错过了大轮山观景台。阿红已经又做好了功课，准备下一次如果又能够到这里大轮山观景台，我一定要上去看看。这里就是五秀农圃了，虽然是平日，感觉还是蛮多人的。它的步道是一直往下走，因为今天的时间其实是蛮少的，稍微走了一点点，想说就赶快回头。如果这样走下去，依今天的时间，大概在上来的时候就得要回家了。这里是五秀农圃的餐厅，网友们说这里最有名的就是银杏火锅，在这里用餐吃火锅，看着漂亮辽阔的山景，相信是一大享受。后来才知道，大轮山观景台要从这边上去。这个时间点，山岚开始往上冲了，云雾缭绕，真的很舒服，仙气十足。因为刚好骑机车，不用走路，我们就边骑边绕，看看这边有哪些漂亮的风景可以观赏，也为下一次来做准备，到时候就可以更省时间，去到更漂亮的地方。这边的道路其实都蛮小条的，基本上开车上来没有问题，但是要会车比较不容易，这个是要多加小心的。
目前山下是起雾的状态，不然如果这边视野度清晰，相信可以看得很远。穿越2棵树之后，就出现了一幅画。哇，这边真的好美！这条路到老 K 的家之后就是终点了，没有路了，就得回头了。我们进来回转的地方是老 K 的家，这里是私人土地。回转之后，又发现了一条向下的路。后来在 Google 地图查询了一下，这一条也可以是我们回程的路，是相通的，才放心的往下走看看。不过这一条路，它的坡度非常的陡，还好是往下走，如果是往上的话，机车双载有可能爬不上来。在天气清晰的时候，相信这里的视野辽阔度应该也是非常漂亮的。再来，这个坡度真的是超陡的，骑着摩托车往下看，真的有一点恐怖。这一小段路，因为有载人，所以刹车完全不敢放开，一直到山下平坦处，整个刹车来令片都烧焦了。所以待会得停下来让它冷却一下。今天的影片就记录到这里，时间也差不多了，准备要回程了。谢谢大家的观赏。如果喜欢阿宏的影片，请大家记得帮忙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记得开启小铃铛哦。我们下支影片再见，拜拜。